OK，下面呢我们接着讲这个导数的概念。那么上节课呢，我直接就扔给你一大堆公式，对吧？和法则，也没告诉你为什么是这样。那么这节课我们就挑其中的一些，我们来证明一下。我们第一个呢，我们先看一看这个，比如说这个很常用，d 的 x n 次方比上 dx，它应该等于什么呀？就是 x n 次方的导数，它应该等于 n 倍的 x 的 n 减一次方。那么为什么是这样，对吧？我们来看一看。我们说 dx n 次方比上 dx，那么我们让 x 从 x 变到了 x 加上 h，但这个 h 特别小，要多小有多小，对吧？那么 x 从 x 变到了 x 加 h 的时候，x n 次方就从 x 的 n 次方变到了 x 加 h 的 n 次方，因此呢，这个分母上就是 x 的变化，也就是 x 加 h 减去 x，分子上呢就是 x n 次方的变化，也就是 x 加 h 的 n 次方减去 x 的 n 次方，对吧？当然这个我们要有个极限，就是 h 它趋近于零，h 特别小嘛，我们刚才说过要多小有多小，对吧？然后往右边接着写，这个极限照抄，分母上就变成了 h，分子上呢就变成了什么呀 x 加 h 的 n 次方，我们来看一看，用二进式定理展开，对吧？应该是 cn 零x 的 n 次方加上 cn 一 x 的 n 减一次方 h 加上 cn 二 x 的 n 减二次方乘以 h 的平方，然后一直加，后面呢加的这个 h 的次数越来越高，对吧？比如这里是 h 的一次方，这里是 h 的二次方，后面就是什么什么 h 的三次方，什么什么 h 的四次方，一直写，对吧？那么我们把它写到这儿，在这儿化简一下吧。比如这个应该是 cn 零，应该就得一，cn 一呢就得 n，对吧？然后这应该是 x 的 n 次方加上 n 倍的 x 的 n 减一次方乘以 h 加上 cn 二就是二分之 n 减一乘以 x 的 n 减二次方，这是 h 的平方，加上点点点 h 三次方，加上点点点 h 的四次方，对吧？一直往后加。那么我们这个只是 x 加 h 的 n 次方，后面还得减掉什么？减掉 x n 次方，对吧？减掉 x 次方，直接把它划掉好了，划掉好了。我们看一看啊，那么 h 约掉，这就变成了一次方，二变一，对吧？三变二，四变三，我们把它抄下来，应该等于 limit h 趋近于零，这是 n 倍的 x 的 n 减一次方，对吧？加上二分之 n 乘以 n 减一 x 的 n 减二次方乘以 h， 对吧？然后加上什么什么什么 h 的平方，加上什么什么什么 h 的三次方，一直往后加，对吧？这么个东西。那么我们说 h 它特别小，但是我们说它是一个前面这个数它是一个固定的数，对吧？当然它有可能很大，比如说10000甚至是100000、1000000，但是你架不住这个 h 特别小，因为 h 要多小有多小，所以你跟它一乘你就没了，对吧？后面这些项当然也都没了，剩下的是什么？剩下的就是 n 倍的 x n 减一，因此我们就证明了这个公式。就类似这样，我们其实也可以证明其他一些公式，当然可能这个稍微复杂一点。OK，那么我们下面再证明一下这个两个函数的乘积，对吧？两个函数的乘积，它的导数，对吧？这样，两个函数乘积导数就是 df 乘以 g，对吧 ？f 和 g 都是 x 的函数哈，比上 dx，你怎么看呢？我们说这个 f， 比如说 x，这样吧，那么 dfg 就 dfg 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 fg 的变化嘛，对吧？那么 x 从 x 变到了 x 加上 dx， 对吧？那么 fg 有什么变化呢？ fg 从 fg 变到了 f 加上 df 乘以 g 加上 dg， 对吧？因此 x 的变化就是 x 加上 dx， 从它变到它嘛，就是再减去原来这个 x， 那么这边应该是 f 加上 df 乘以 g 加上 dg 减去原来这个 fg 嘛，减去 fg 嘛，对吧？整理一下，应该是 dx， 这应该是 f 乘以 dg 加上 g 乘以 df， 再加上什么呀 df 乘以 dg，df 乘以 dg。那么我们来看一看，这个就把它俩写在一起 ，f 乘以 dg 比上 dx， 对吧？加上它俩写在一起 g 乘以 df 比上 dx， 对吧？加上什么？剩下的这个最后一项 df dx 乘以 dg， 对吧？乘以 dg。OK，
那么我们来观察一下这个东西，它应该是一个什么正常的数，就是不是说无限大也不是无限小，对吧？所以它是一个正常的数。那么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很小的数。我们说前面只要加上 d， 就表示这个东西特别微小，要多小有多小。那么因此呢，一个正常的数乘上一个特别小，要多少有多小的数，它就没了，这个就没了。所以剩下的呢，就是我们说这个 f 乘以 dg 比 dx 加上 g 比上 df 比 dx， 这就是我们之前学过那个公式嘛，就是这个 f 撇 g 对吧，加上 fg 撇嘛，对吧？这就是 fg 撇嘛，这就是 f 撇 g 嘛，对吧？这就是乘法，两个函数相乘的这个公式怎么来的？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两个函数相除，比如 df 比 g 比上 dx 怎么来的，对吧？我们说 x 从 x 变到了 x 加上 dx， 那么 f 比 g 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呢？从 f 比 g 变到了 f 加上 df，g 加上 dg， 对吧？因此我们说分母上就应该是 x 加上 dx 减去 x， 对吧？那么 f 比 g 的变化呢，应该是 f 加上 d 这是 df 啊 ，f g 加上 dg 减去 f 比 g， 对吧？我们来整理一下，这个分母上就是 d 比 x， 那么分子上呢，我们做一个通分，变成了 g 加上 dg， 那么这是 f g 加上 g df 减去这个 f g 减去 f dg， 对吧？那么它俩可以消掉，然后剩下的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看，应该是我们看啊 dx 这是 g， 这是 g 加上 dg， 对吧？然后呢，这是 g df 减去 f dg， 对吧？那么我们不妨来先这么看一下，这是 g 加上 dg， 对吧？我们把 dx 把它写到上面，应该是 g df 比上 dx 减去 f 乘以 dg 比上 dx， 对吧？那么然后呢，分母上就变成 g 方加上 g 乘以 dg， 对吧？分子上就是 g 乘以 df 比 dx 减去 f dg 比 dx， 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每当你看到这种东西 df 比 dx， 你就要意识到，对吧？它是一个导数，就它不是一个特别，它不是一般来说不是一个无限大或者无限小的数，就是它是一个正常的数，就是说它是一个正常的数。那么 g 当然本身是一个正常的数，对吧 ？dg 比 dx 是个正常的数 ，f 也是一个正常的数，因为它整个分子上呢就是一个很正常的数。然后 g 的平方它也是一个很正常的数，但问题就出在这儿，对吧？那么我们说 g 本身是一个很正常的数，然后 dg 呢它是一个要多小有多小的数，所以它俩一乘就相当于没了，这就没了。所以剩下的是什么？就是 g 方，这是相当于 df 比 dx 乘以 g 嘛，就是 f 撇 g 嘛，对吧？减去 g 撇 x， 对吧？这就得到了我们这个两个函数相除的导数的公式。所以这是一些常用公式的一些基本推导。当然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也可以自己研究一下啊，就是其他一些函数，比如说 sin x、cos x、e 的 x 方，它导数是怎么来的。